们，帮我点点赞嘛，兄弟姐妹们，帮我点点赞。怎么进去？先进粉丝群嘛，小姐姐，到时候我拉你们，我把那个群弄好了拉你们。没结婚的男的肯定可以噻，更好噻。单身是最好的噻，大家又耍得愉快，对不对？还可以找个，万一缘分到了，还可以给自己找个对象啊。我也可以给自己找个，你们也可以给自己找个。他是在好像是在主页上有那个粉丝群。你们申请了，我可能那会儿还没看到，还没同意。2群、1群都可以，名字2群、1群都可以。谢谢钱小，好，到时候我把那个弄到里面，你们愿意进去，好的进去。如果说要聚会那种，我重新把那个弄一下。然后我再找点小姐姐。其实单身肯定是耍得最愉快的了。那种我们到时候在群里面一起商量嘛，你们要哪么耍嘛，要做哪种嘛，对不对？你们觉得户外呀，自己煮饭呐，或者哪门呐都可以呀。又要煮抄手，不煮抄手今天。今天虎皮海椒。哦，今天没得啥子干啥。乖乖下午好，乖乖下午好。娃子，你这个直播还可以唱歌啊？直播还可以唱歌？没懂，可以唱啊，都可以唱歌呀。昨晚有个女的冒充你，用你的号开直播，你乱说，是不是那个女娃没化妆嘛？听到没得？天呐，好辣的东西，好呛。可以。那个女娃好难看不进来，有不有可能那个女娃就是我本人呐？做虎皮海椒，毛毛虎皮海椒，还有麻婆豆腐。柴禾灶好吃好吃，我觉得都好吃。娃唱首歌来听。我唱歌要命，别个唱歌要钱，我唱歌要命。我
是美食主播，我不是唱歌主播，我毛文丽仙人。我是遂宁打牌的牌神，我不是唱歌主播嘛。整点大蒜，胡皮还叫，要等一下下嘛，等一下下嘛，等到那个剪一下嘛。君君进不进群？到时候你们不是昨晚上跟我说的弄个同城教？喜欢男的，你是小姐姐吧？应该。不进的不进，你们那样说话我不习惯。平时肯定不能那样说话噻，只能在直播间那样说。我可以说，平时你们肯定要矜持点、委婉点嘛。对，庞哥，就是弄一个，你们先进抖音粉丝群，到时候我拉你们。先进抖音粉丝群，到时候我拉你们。你煮饭就不要穿那么洋气，要不然我的衣服就是夏天的 T 恤，没得啥子衣服。我的衣服基本上都是裙子。我不会呀。你看看我的主页上让庞哥，到时候我拉你们，庞哥。你们遂宁同城的，到时候我们提前在群里面说，然后有那些小姐姐、小哥哥一起出来耍的，然后我们商量一下怎么耍、怎么聚，都可以。你应该主页上面是有的吧？主页上面应该是有的哟。我给你猜了88W 口号，你连颗小星星都不给我刷，你还给我88的一天。东说西说，产生饭就东忙西忙，老子一看你就像个剥皮饭一样。你一毛不拔，球球不耍，还想耍2万；分批不带，还想吃炒菜。这个安迎香，这种嫩嫩的。我今天下来给你们买衣服，兄弟们，你们说兄弟姐妹，你说那个医生在说的话信不信？我反正不信，一定吹牛不打草稿。我用吃起方便面打起干汤面。我刚刚忘了放盐。吃得好哦一天，吃得不好。感觉你煮饭好好吃呀，就是家常菜的那种嘛。今天都是普通的家常菜。上次煮那个烤鱼，哇，太好吃哦！上次煮那个烤鱼真的好好吃哦。就是我前天煮那个烤鱼，天哪，我昨天都还在肥哦。下次跟我说哈，烤鱼啷么弄？
烤鱼就是你最好是弄一个2斤左右的烤鱼，我跟你们说嘛，你们要弄一个2斤左右的，太大了容易炸烂，2斤左右的最好。然后你喊别人给你弄好嘛，开背从背上划刀，你给人家说你是煮烤鱼，他就晓得给你从背上开刀。然后你回来你用葱姜蒜。料酒把它码一下，用胡椒粉码一下味，码个10分钟左右，5分钟，把它码出来，细微码出来，你再弄点淀粉。然后炸的时候一定要把那个油烧得很辣很辣，一定要大火，不能小火，小火的话它那个肉要烂，它不定型。调味呀，等一下我跟你说。我还要烧火啊，兄弟们！我这个烧火了，我妈有点弄惨。调味的话，你直接买一包那种，炒也可以，炒也可以。调味的话，你直接买一包那种红烧鱼调料，要不然你就自己配一点。豆瓣酱、辣椒、发酵，然后炒在一起，鸡精、花椒那些鸡精、味精、酱油，再弄一点。把所有的，其实你多看看视频嘛，因为你光有调料，你不一定弄起好吃。主要还要你把它炒香，你还要把它炒香。只要是你。不然同样的调料，同样的食材，每个人煮出来的味道不一样。我感觉炒糊了呀。5级尖椒，各美里加各大，天然气候的，这个火比较小。5级尖椒，你们今天不得说我吃得好了，倒一点点清油，有清油。豆腐这个用红烧豆腐。